我上大学的时候才1米85左右吧，1米85、1米86的样子。然后我没想到我毕业之后还会再长。其实之前我也没怎么注意，后来大概工作了3、4年，有那么几个同事说我又长高了，我也没太在意。怎么说来说呢？后来我去医院看牙嘛，我不是有一个牙那个龋齿了，我需要去补牙，然后去那个医院的一楼大厅正好有一个量身高的那个垫子量身高的，然后我就顺便量了一下，我一量，我操，189还是1912来着，当时把我吓一跳。后来我又没有去赶那个，有点害怕嘛，也就不敢喝牛奶了，也不敢锻炼身体了。因为我后来回想到有一些经历，可能又让我二次长高了，就是刚毕业那会儿。一到中午，我和我那个同事就去打篮球，因为我们那个公司旁边就有一个大学，而且那会儿还没有疫情，大学校门是开，敞开的，就是可以进去。然后我们就中午去打篮球，反正周末有时候我也去打篮球。周末我住了那个小区，旁边也有个什么学院，然后我就去打一下午篮球。我记得那会儿。早上也喝牛奶，有时候也在家锻炼身体，做一些俯卧撑呀，一些臂力棒啊，有偶尔也拉一下那个单杠，因为我买了一个那种单杠，本来我买单杠是为了解决我这个颈椎的，然后那个医生说你拉掉那个单杠，不拉的话就会，反正就会把你那个颈椎给治好，后来我一想，有可能我又去网上一查。好像吊单杠也会影响那个身高，也能长高一点。或许这几个原因吧。后来我又接触了瑜伽，就是自己练着玩儿，因为久坐一族身上不太舒服，又慢慢的练了几次瑜伽的一个动作。反正我也不知道是不是这些动作让我有了二次长高的一个经历，但是我不太想去长高，因为我本身就1米85了，我现在是1米9了。我不太敢长高了，因为太影响生活了。咱又不是一个专业的一个运动员。不过，对于想长高的朋友们，可以听一下我这个建议，或许对你们有用。毕竟我二次长高的时候已经30岁了。然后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可以评论区留言，我给大家尽量回复一下。